二员之为。闻许都曹操扫荡中原，吕布二员皆为所灭。今又破马超，天下无敌矣。主公可备进献之物。松亲王许都说曹操兴兵取汉中，以图张鲁，则鲁拒敌不暇，何敢复窥蜀中耶？刘璋大喜，收拾金珠锦旗，为进献之物，遣张松为使。松乃暗画四川地理图本藏之，待从人数齐，取路赴许都。早有人报入荆州孔明，便使人入许都打探消息。却说张松到了许都馆驿中驻定，每日去相府伺候，求见曹操。原来曹操自破马超回，奥逆得志，每日饮宴，无事少出，国政皆在相府商议。张松候了3日，方得通过姓名。